原标题：大陆军机绕台常态化，蔡英文及持是台军防范突袭。海外网12月21日电，据台湾联合报报道，蔡英文视察台空军作战指挥部时声称，中国大陆最近在东亚地区频繁的军事动态，对周边区域的安全稳定已经造成一定冲击。对于近日解放军军机远海长航训练，蔡英文指示台军要严密监控海空动态，精确掌握解放军可能行动，防范低空不明目标突袭，相关讯息也要适时揭露。为给台军加油打气，蔡英文还亲自发加蔡经卫冕官兵。此外，蔡英文还扬言，台军应提高警觉，并做好各项反制作为，以阻断大陆渗透管道。有台媒发现，蔡英文此番表态似乎与台防务部门昨日20日的回应基调完全不同。据海外网早前消息，20日解放军出动多架次多型号军机执行远海长航，台防务部门随之发布消息称，解放军军机远海长训已常态化，今后不再发布相关新闻。不过时隔一天，蔡英文却称要台军适时揭露消息，似乎略显紧张。台媒也称此番言论有打脸台防务部门的意味。据台媒早前报道，台防务部门20日称，解放军当日出动多架次多型号军机执行远海长航，其中 TU-154 经宫古海峡航向西太平洋后，巡原航线飞返驻地 SU-30 IL-78 轰六等型西经巴士海峡飞往西太平洋后，巡原航线飞返驻地。此外，运八经巴士海峡飞往西太平洋后，经宫古海峡飞返驻地。绿媒全程紧盯，报道更充满挑衅意味。针对解放军17、18日连续两天绕台飞行，绿媒在报道时刻意叫嚣，若解放军进入台领空，很有可能被台军击落。20日解放军军机再度绕台飞行时，绿媒则称台军霸气叫其回头。不过事实却是，大陆军机非但没有退缩，反而淡定回应，请不要干扰我。针对解放军军机绕台飞行一事，国防部新闻发言人任国强大校曾表示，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，解放军会按照年度计划组织例行性训练，我们多次重申，愿以最大诚意，尽最大努力，争取和平统一的前景，同时我们有能力、有信心、有办法维护祖国的统一、主权、安全和领土完整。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也在11月29日的例行新闻发布会上表示，据了解，近期解放军军机的有关活动是继华内的例行性训练，台海稳定的最大保障是反对台独，坚持九二共识，走两岸关系和平发展的道路。责任编辑：张迪。